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妈妈，闭嘴，眼泪擦掉。还哭吗？真不说。笑一个，笑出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要去吃饭！我要去吃饭！爸爸，你别笑。我爱你。最近很多人说你是傻子，你怎么看几个人说的？ ？2、3个吧。没关系，还有好多人不知道。哎呦我的妈！很多同学都说你脾气好，是真的吗？是的，为什么啊？因为我脸大，翻脸翻得慢。我长得这么好看，又可是我妈妈，给我生了这张嘴，又可是胡说八道。